现在我们要修的这个是古驰表啊，先看一下这个表啊，看着不错很漂亮的一只手表，但是看里面好像进水了吧？里面感觉很多地方氧化了主要修的问题他说就是帮他处理一下，这里有个磕痕他说要换个电池。现在我们打开里面看一下，现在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一个情况确实是进水了这个装电池进去了，走不走呢都还是个问题就这个电池都你看呢，哦哟，里面都发黑了。现在呢，我们先装个电池进去试一下看一下它走不走呢？这个2针的等一会看这个刻度它对准这个刻度就证明它在走了但是现在呢一动不动。应该有差不多半分钟了吧它还是不动这个还是不动现在还是不动。这个机芯应该是20秒然后跳一次的它这么久都不动了，证明机芯肯定有问题了机芯呢先暂时不用理它我们主要修的就是表壳，给它翻新一下特别是这个磕痕非常的深恐怕有点难处理首先这个表的做工是非常的精致的这个表应该不便宜。你们知道这个多少钱吗？我对这个具体价格也不是很了解的。现在我们先把它分解出来先去抛光一下。这是一个女同志的手表也是非常的漂亮。可惜就是进水机芯坏了字面呢也是氧化严重接下来的也要跟表主商量一下，这个要怎么修好了，视频就先到这里各位拜拜。